立法院长苏嘉全十九号一大早前往一场召开朝野协商本会期的临时会，确定召开。不过各党团代表一一到场，等了半天，就是没看到国民党立委。开完自己的记者会，迟了一个小时才到场，难道是要借此表达不满召开临时会吗？啊，我们也有做一些诉求，然后要求要开临时会，你最起码要把我们大家所关切的议题一道纳进去。因为目前临时会除了卫环委员会要审查一例一休之外，只排了两个议程，第一个是不当党产条例，另一个是国营事业预算。我觉得院会应该非常坚定的来通过党产条例。教主站看办案主义台的开山老祖应该是民进党，我们最清楚，所以他们会有什么方式，他们我们也有应对的方式。院会最后一天，不当党产条例没有通过，民进党立委也承受不少选民压力，临时会召开势在必行。国民党赶紧召开党团大会讨论应议做法，一开就是三小时，离开时所有立委口径一致。我们就叫议事规则来走，我们也不会去站主席台。国民党另外要求把总统蔡英文赴立法院国情报告南海仲裁案、行政院长林权专案报告放宽加拿大牛案以及周休两例等案列入临时会议程，将在20号的谈话会上提出，就看民进党接不接受。记者综合报道。